国际航空的包机离别下到马文拉港落花莲机场，为着欢迎这架首航包机，也搁特别抓水条。花莲管府伫丽江大厅安排阿美斯传统舞蹈欢迎大家，有74位外人旅客，54名行程，大拢真期待。泰鲁阁，然后还要去新潭，东大门对，然后就再回去台北玩两天，又继续再回来花莲玩。这是疫情解除了后，华联机场头一摆有国际包机，过三年总算有外国旅客为华联进入。华联也有228位旅客坐官方机前往华南。星期一早需要到桃园机场才会当出国的麻烦。有在华联搭过这样子的直航包机吗？之前有，我妈妈他们有搭过，就是去山东的时候。但是疫情很久都没有飞。对。那现在有恢复，觉得怎么样？就很 happy。不少观光业者拢期待，也拢摆出上新的伴手礼，也希望官府下当都安排直飞航班，带动华联商机。像因为疫情也暌违三年了，那也很开心，这次就是有那个越南的飞机可以过来。对，那像外国客来台湾消费的能力也蛮高的。官府表示，唔难华南，目前也等甲其他附近的国家谈包机，希望下当为华联观光做滴话题。首先是锁定的日韩，还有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东南亚等国家。我们之前这个仁川釜山定期的这个伊斯坦航空的这个包机，我们也正在积极的洽谈中。管府强调，除了包机会当申请来台奖助，花莲管府更加推出优秀花莲旅行社奖励方案。今年11月30日进前，20人以上团体伫花莲合法旅宿及住宿，会当申请每暗5000奖励金，相关15500块的奖励。记者综合报道。